20日是鹿晗的30岁生日。0点过后，女友关晓彤在个人社交平台晒出鹿晗吃火锅的照片，并配文“生日快乐哟”，为其甜蜜庆生。照片一出，粉丝纷纷评论道：“30而立，不胜欢欣，愿你们处处美景，岁岁良辰，一路同行。”就知道你肯定会发，甜甜蜜蜜。此前，鹿晗就在个人社交平台晒出一张童年照和一张侧颜为自己庆生，并写道：“生日快乐，精神小伙儿。”